然后宁哥，你在原著里是最大的反派，你在剧里也是吗？这东西我不能剧透啊，而且就是最大的反派也不可能是我。不懂，你到时候看就明白了。其实那个是讲的一个江湖的故事，其实说一直说武侠，其实那个玩意儿不是武侠，不知道，反正就我我们那个是江湖剧，讲的其实江湖是什么？江湖不是打打杀杀，江湖是人情世故，懂不懂？我们那是讲的人情世故的。 江湖讲的是儿女情长，啊、嗯，讲的是人情世故。而且我发现一个问题啊，就是从我也莫名其妙从哪个戏开始，大家都在都拿着这个电视剧的打戏来说事儿啊。我觉得像是吧我们那个戏出来了之后呢，基本上朋友们就是也别盯着什么打戏了。我们讲的是江湖，你要是朋友，你是真。 真想那个，真喜欢看打戏，说真是对这个打戏热衷。我这边就是，呃，就是推荐你去看《霍元甲》，看看叶问什么玩意儿的，看看那种就是那种方世玉、黄飞鸿那种，你去看一看那样子的电影。有朋友说说的是《且试天》，我说人剧干嘛呢？我说的是说英雄，你可别给我往别的剧上。 往别的局上弄，我一直在说说英雄的事儿啊！你别你你们该去弄什么、啊，别给我刮进去。我很无辜，我说我一直在说说英雄的事儿呢，你们别给我刮进去。自己我自己这些事儿摆弄不明白，我去带人家去那是疯了吧？嗯，我没说过啊。这就好像什么呢，朋友们，你们日常当中遇到什么事呢？就比如说两帮人 一班的同学跟二班同学打起来了，然后呢，三班突然有个小伙叫刘宇宁出来了，说啊，我也参与了，跟我有什么关系？我没参与啊，我我没没跟我没关系，我没说没提啊。有人说刮到你好多次了，对呀、啊，有些事儿莫名其妙刮到我干啥嘛？啊，还有前两天我看到一些言论哈、啊，是好像是。 我不知道，我看了个一知半解啊，我但是我大概知道那个意思是啥呢？就是这剧还没播呢啊，这剧还没播呢，踩着这个白愁飞这个角色，然后来刮刘宇宁，就是借着白愁飞来嘲讽刘宇宁，然后呢，然后呢，但是又借着角色，借着角色，然后呢踩着我，然后说这个，说这个在这个剧里就抢了男一的女女 CP，就什么之类的那种的。 我觉得就是没意思这个必要啊，朋友们。首先呢，我跟曾舜晞啊，我跟那个超越，我们仨人关系啊，就是别的不说，反正你自己品。首先是这么事儿啊，我这一块呢，都你宁哥啊，这么大岁数了、啊，我也不会不要脸去去搞一些黑营销去黑别人，为了让自己往上爬一点去黑别人，我就我这一辈子干不出这种事儿，我就在这里甚至可以跟你们保证。所以呢，我们仨关系非常好，所以有些人说你要说说是去。 去啥？去挑拨个离间呐、啊！要通过剧里角色啊、剧情来过来挑拨离间，然后互相说什么？就是比如说，哎呀，我感觉这个，我感觉这个男二跟女一更有 CP 感，真没必要。你要真的是觉得男二跟女一有 CP 感的话，那你这样子儿你就藏在心里，好不好？你别拿出来拿这个黑我。你这样事儿让人男一听完之后他啥感觉啊？你这不就是这种？ 特别低劣的那种挑拨离间嘛，因为我那个剧里是其实是做了很多不好的事儿，啊，剧里做了很多不好的事儿。我当时我在拍摄过程当中，我就跟杨超越打招呼了，我说这样就是那个超越，啊，那个咱们拍摄周期四个月都不错啊，你这样子，你到时候你能不能就是帮我说句话？到时候如果你粉丝骂我的话，你帮我说句话，你说宁哥不是故意的，这是剧情要求，你们别别骂他。 我都早都想到了这些东西，我早都想到了。说、嗯、反正播的时候，我觉得会非常好玩，因为我可能我可能会玩好多好玩的东西。嗯，因为像一般一般呢，一般什么剧呢，就是你们现在看那些影视剧，只要一播呢，然后播着播着，然后呢这些主演都会出来说一块儿支个播什么的，对吧？ 一般一般就是你这个戏播着播着，一这帮主演呢，就是你看这个剧主演就开始出来直播了，很正常这个套路。但基本上这些都都是这个呃剧方要求或者是平台要求说他们做这么配合宣传，我们是我们仨先是属于自发的，我们片方现在包括平台还没要求我们剧都没播呢，我先跟我们仨先商量好了，说哎到时候剧播了咱仨经常一块直播啊。 咱仨一块儿播，然后超越说：“对对对，宁哥你当主持，我那个我俩嘉宾，咱们就没事就播，自主咱们自主宣传。这外界一看就是这仨人想红想疯了 <laughs>，想红想疯了，这是想红想疯了。小红说一次性录完，不那玩意儿不是一次性能录完的，朋友们，你们知道，你们知道，就是录这个。” 推理这个综艺是很快乐，但是很累，你明白吗？很非常之累。然后你就是上一次去，我们不是录了两期嘛？其实就是录连续录两天，就是录完之后都要疯了。<laughs> 快乐好玩是真好玩，是真好玩。但是你想一想，从早上十点开始录，早上十点，比如说十点开始录录开始录制。 那作为艺人来说，作为一个正常的艺人来说，十点录制，最晚最晚七点半得起来了，因为基本上一个艺人的妆法就在一个半小时左右。你要不你怎么在电视上看到光鲜亮丽的？一般艺人妆法都在一个半小时左右，女孩时间甚至更长。男的还能强一点，男的一个半小时左右，女的大概在两个小时左右。你想想，十点开始录制，你往前推两个小时化妆时间，你就得八点起来。八点你录上对不对？时间录上留半个点儿吧。 你就得七点半，所以基本是早上七点半起来，十点开始录制，一路录到凌晨一两点。朋友们，就是录综艺会比拍戏累得多啊！录综艺，你想想这十这十几个小时、十二三个小时，这个过程当中你一直干嘛呢？你一直在那讲话，一直跑来跑去，一直讲话，一直说话，你话不能断，你连续十二三个小时，你想想，有点就是有点崩溃。 身体和大脑全部被掏空，两天下来就是，就是当时已经就是纯纯累懵了。后来说后来说后期说定说说咱们下一次录制咱们一次录四期，因为这些都是演员嘛，我们我们这次去录那个节目都是演员，演员档期呢比较比较难请假，这是我是理解的。说下次一次录四期，然后呢就是这样事儿，这样事儿就是比较集中时间嘛。结果呢？ 我们这些这些人就说了，说那个能不能录四期也行，咱能不能录两天休一天再录两天？你嘎，你一口气录四天，这四个人直接过去了，我估计得啊。就后面就是要推理什么东西，你就别推理了，我都自首吧都啊。所以，但是我是想去录那个节目的，我每次去录就好开心啊，就是去玩啊。 真的是去玩很开心，所以啥时候录还真是不一定，到时候录你们就知道了，就就通知你们了，嗯，而且你们不都是能买到通告吗？这玩意还用我去说吗？嗯，有些事儿我都不知道，你们都知道了，你说你你们消息比我灵通，你还来问我？